下着小雨去买菜呀，这雨啊淅淅沥沥的没完没了的，待着太腻歪了。外面咱们去不了，就在家里面弄点好吃的吧，犒劳自己，这也算活得有意义啊。我穿的防风衣，这么贵的防风衣当雨衣穿了，给你们看看我这啥德行。顶着雨去买菜呀、啊，一会儿还得把这个摄像机关了，要不然会被雨浇透的。哎呀，往这儿骑还有3公里呀、啊，到菜场喽。哎，到卖鱼摊来，直奔主题买鱼，买完鱼就回去，骑得我一身汗呢。其实有的时候想吃点小鲫鱼什么的。这是鲶鱼吗？破坏鱼。啊。鲤鱼没有，没有那个什么，就是那个花蝶呀。嗯。这地方好像都吃。杀杀。要杀的话，你等会你们都不杀。好好好。这个怎么卖了？这个10块啊。整条的，一条能有几斤啊？2斤多。2斤多。小一点1斤多。这几块钱。小要大一点的。大一点就这个。9块行吗？10块上下是不行，10块了。我昨天有一个人跟我说9块。嗯。这是鲤鱼吗？这个对，多少钱一斤啊？这个算你7块得了。7块啊？已经杀好了，刚杀好了。这个去世了的9块不行啊？少了就不卖了。这个是不是说去世了？这个是刘医生里面有一包鱼，来一二我丢出来一大块了，是在袋子里面，装在袋子里面的。那你这个这种呢？这个10块。这条是杀给人家了，人家送过去，里面有鱼子，人家给他退回来掉了。这还能退的。这9块行吗？挑个大的。人家说卖价了，啥就不卖了。要买就买9块多。9块，昨天我过来，我就谁跟我说9块了的，我还走了。今天没有9块的了，今天买。这次光买就买9块多了，你要不要这条多少？这条3斤多。3斤多，9块钱就拿着吧。贴钱的生意谁会做？贴钱的生意。要这条多少？不要那个，挑个大的吧，挑一条大的。帮我那什么啊？用，不用放袋子里啊。就给他摔晕他一会儿，帮我给他宰了呀。他第七年啊，37块。37块啊。杀一下。杀一下。买一条大鲤鱼，其实。大理这边鱼真的都不好吃，但你没得选择，都这样，差不多就得了。看有没有卖孜然和芝麻的，昨天在这买了，炒点孜然肉馅吃。有孜然吗？有孜然粉。哦，没有孜然粒儿。没有。芝麻粒呢？没有。哦。关门了那边。沿着小山走。有那个孜然粒吗？有，要多少？多少钱一两呀？3块。给我来5块钱的吧。芝麻多少钱一两？1块5一两。再来2两芝麻。
五块钱的这个二两芝麻。啊，行。五块钱，那个三块钱。八块。挑新的啊。哪个香来哪个、哦、行啊？哪个香来哪个？就这个炒熟的。炒熟的，这个是生的。要熟的，熟的有香味儿。辣椒怎么卖呀、啊？辣椒16，16一斤啊。你给我称个五块钱的吧。这就是那个爆炒什么东西爆香的那个的，是吧？不是啊，这个比较辣的。辣的呀？小米辣。小米辣呀？那少来一点。那二荆条嘛不是、二荆条便宜，是吧？这个贵。二荆条也贵。二荆条比这个贵。多少钱呀、啊？那个18一斤，2块钱一两。那称五块钱的吧。二斤条呢？你就算我1.8一两吧，然后就称5块钱的。1.8一两，行吗？啊，走在你家买东西。我付你5块钱，那个付好了。这个雨呀、啊，没完没了的，腻腻歪歪的，给我吓的，天天头发都潮乎乎的。从这边一走一路过，看看有什么可买的。没什么买，现买现吃吧，一个人吃的又少。我来2颗，哎，看这生菜挺新鲜的。这东西不吃就坏呀、啊，那水泡过了。哎呦，这一颗就够了，真大啊！2块一斤。这个叫什么菜呀、啊？这紫色的。紫色。哦。要吗？我先不要，不会做呀。不会做，炒吃。就炒着吃还是怎么弄？先不要，明天再来说。2块钱。2块钱哈，好。这顶着小雨回去，一条鱼，一个生菜。哎呀妈呀，这个车座子，幸好借了这个棚的光，一半湿了一半没湿。晚上做两个菜，青椒炒牛肉，我想做孜然肉片，里面放点青椒，另一个就是鱼了。这牛肉是肥瘦相间的那个，我就不跟大伙说了啊，我就先干活了，因为一拍东西真耽误事儿。这鱼洗好了，把它处理了。哇，挺肥呀、啊！它这个鲤鱼吧，长得就是又短又胖，我还以为我出血了呢。我经常手指出血，我都不知道疼，习惯了。好像这个鱼后背有个线吧，很腥，要去掉，但是我现在找不到了，我也不理它了，我就直接切吧。